我爱的人，直接结婚你哭啥呀？我的爱人，直接结婚你哭什么呀？都属于灵魂，你想要直接嫁人啊？嗯，他真幸福，哎，他真的在哭嘞。幸福的真残忍，让我又爱又恨，他的爱怎么那么深？我爱的人，他已有了爱人，从他们的眼神说明了。